大家好，今天我这期影片带大家来逛一下大安森林公园。大安森林公园呢，位在台北的市中心啊。在30-40年前的时候呢，是很老旧的房子跟烂泥巴。那当时很多台北人都笑说大安森林公园这个地方连狗都不去啊。想不到现在摇身一变，变成台北数一数二的黄金地段。台北人很幸福啊，在市中心有这么好的一个公园，可以来这边运动散步啊。虽然很多人说台北现在少子化，可是呢，我在大安森林公园还是可以看到很多小朋友。我以前念书的学校就在大安森林公园的附近，可是呢，当时因为念书的时间非常的繁重，根本比较没有时间来这边好好的逛一逛反倒是出社会也有时间就可以来大安森林公园走一走。台北市到处都有垃圾桶公用的垃圾桶，所以台湾人的素质相当高我们在地上都看不到。中午来的时候可能会太热，因为太阳非常非常的大。那我现在的气温大概是在30度左右。夕阳的时候，傍晚会比较舒服那个时候天气应该会比较好，而且呢气温也不要这么的高。我看到一座桥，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个桥会通到哪里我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只要坐捷运坐到大安站，你马上一出来就可以看到大安森林公园，非常非常的方便。我念书的时候捷运才刚刚开始盖，所以那个时候大家都是坐公车，但是台北的捷运跟地铁已经做得相当相当的棒了，所以现在人真的是非常的幸福大安森林公园有很多凉椅所以很多上班族或是没什么事的就可以来这边坐着休息杀杀时间玩手机看书喝咖啡都不错。微风徐徐相当舒服而且大安森林公园里面都是绿色的景色我建议如果说你平常工作压力很大都待在办公室真的是每个礼拜要抽一些时间来这边看一看绿色的植物对眼睛都会非常好。旁边都可以听到水声真不错还有小乌龟我们看到的白鹭鸶，有时候几十只今天呢看到几只看到了很可爱非常非常可爱。现在天气太热了，所以白鹭鸶在泡水休息从这个角度看就可以看到好多好多白鹭鸶都在树上大概有20-30只这个地方就是生态园区的正门口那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游客也是在这边欣赏休息甚至还有椅子大家可以坐在这边很不错。偷得浮生半日闲，平常时候在这边休息也蛮好的但是我要提醒大家的是呢，如果你会怕蚊子的话最好还是要喷一下防蚊液像我自己肉质鲜美所以说我进森林公园之前，我都一定会脚上喷很多防蚊液这样子比较保险大安森林公园里面至少有7-8个以上的公共厕所所以我们在逛公园的时候也不怕找不到地方可以上相当不错，很方便。同时呢，有很多小路可以通到别的地方大家都可以自由探险。大安森林公园也非常适合全家人来，小孩子、情侣、夫妻可以来这边散散步，一起享受生活，或是退休族英法族都好。没事的时候呢，就来公园走一走，零成本嘛，完全不用花钱。有洗手间，然后呢有大量的植物，我们可以吸收芬多精对身体都很棒。或是可以在这边甩甩手做做体操都好这个是大安森林公园中央的表演舞台，那看起来呢是应该是交响乐团吧，在这边排演训练等等然后后面的2栋应该是目前
台北数一数二的豪宅啊，好像一坪要200到250万以上啊。现在大安森林公园旁边的豪宅啊，那都不得了啊！而且如果说坪数大一点的，每一户至少2亿、3亿、4亿台币以上啊，那也就是1000万、2000万美金以上哦。所以说能够住在这附近的豪宅都是非富即贵。我觉得台北人真的很幸福啊，很多公园啊、人行步道都做得相当完善啊。我在东南亚或是在柬埔寨啊、越南啊，我都不知道怎么走。越南还好一点点，但也只是好一点点而已。越南的摩托车啊，哇，那个有去过越南都知道啊，你很难穿过去啊，尤其是你第一次来到越南，你要慢慢的走，让摩托车不会撞到你，然后你就慢慢的过去。柬埔寨是个乡的人行道几乎没有，这几年是开始有一些啦，但也仅只是一些些而已对，那当然，东南亚的国家呢，还是在发展之中，发展的程度没有办法跟台湾和日本相比啊。那我必须说，台湾真的是非常的幸福啊。这是大安森林公园的平面图我们可以来看一下信义路、新生南路、和平东路以及建国南路而且呢，出入口有差不多几个7、8个，应该有10个左右非常非常的方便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广场我闻到很不错的花香然后同时呢，有很多人会带自己的猫猫狗狗来大安森林公园逛我建议大家真的有机会可以来公园走一走不只是大安森林公园因为现在大家压力都好大我已经回台湾这一个礼拜我看到好多的台北人每天走来走去都没有什么笑容然后脸上感觉都很有压力啦。那赚的钱你说很多吗？我觉得也不一定吧。所以我是觉得大家第一个呢是找聪明的赚钱方式第二个呢是好好的享受生活啦，不要把自己搞得压力这么大。我这次回台北还有感想我发现很多台北人养小狗其实养小狗是没什么但是好多人甚至呢是拿婴儿车、娃娃车来载自己的小狗跟小猫这个在东南亚应该是不太可能会见到这种情况。我爸妈正在欣赏刚刚拍的照片。我发现在草丛之中的健身房，各位可以看到吗？这隐藏式的健身房免费的，零成本。我走在公园里面我也体认到前人种树，后人乘凉。当然，森林公园在我小时候的时候呢开始兴建，当时很多人都笑，哎呀，建一个烂泥巴公园真的是浪费纳税人的钱好啦，现在20-30年过去啦，当然森林公园变成数一数二指标性的公园，怎么就没有人说浪费纳税人的钱所以大多数的民众基本上都不晓得国家的大政策跟方向，很多都短视近利只有真正的聪明的领导人他们才知道未来人民的方向是什么我看到有松鼠跑，松鼠奔跑，我会跟各位报告，这个松鼠还算很小只的应该是 baby 松鼠台湾在50-60年前开始盖高速公路的时候呢，当时很多台湾的人民也说，干嘛盖高速公路大家都没有车，对不对？有钱人大概就只能买摩托车、机车啦，汽车那是非常非常少啦。盖高速公路浪费纳税人的民脂民膏是不是有贪污腐败当时就很多这种声音出来好啦，现在高速公路塞不得了，甚至还有人说高速公路就像是一个超大型的停车场一样。所以呢，一般的老百姓看到了就是眼前明天，但是一个国家发展的话，需要30年、50年，甚至是100年、500年以上。眼光格局差很多，到处都有公共的垃圾桶，分为一般垃圾跟资源回收。哇，这鸽子好肥真不错台北身为一个很现代化的大都会，还有一个绿地可以保有很多的小动物。我现在先找一个位置坐下来休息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四周很舒服我今天来的时候人不是非常非常的多很棒很棒。很多的退休族跟银发族也都会来这边散步运动，到处都有小凉亭可以供大家休息遮阳如果说太阳太大的话小凉亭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当然森林公园风景如画每一条路每一个小径
看过去风景都相当不错。看到一棵好大的榕树哦，跟各位一起欣赏一下，这都是榕树的气根，大概每200米就会出现一个洗手间，很方便。我刚刚用了一下洗手间，相当干净，5颗星5颗星。我们差不多走了一半的大安森林公园，那这一区的树应该也都是榕树非常非常的整齐跟军队一样整整齐齐。这里的树也蛮高的虽然说高度当然是没办法跟5个窟的树木相比但是在台湾也算是相当高的一棵树看来是一个中式凉亭，然后这边也会有清洁人员在这边定期的维护来打扫所以这公园这么漂亮是有原因的就是因为有良好的服务谢谢他们，非常非常感谢。我发现台湾人对运动的概念还是非常的不错我看到很多70岁、80岁以上的长者都会在这边散步运动等等反观在东南亚，当然也是会有长者在运动啦，但是我看大部分的长者就是坐在家里面玩手机啦。外面一圈有 PU 跑道我已经看到好几个年轻人在 PU 跑道上面慢走或是跑步蛮好的。我估计大安森林公园一圈的话，大概是2公里到3公里，或是4公里吧，一圈你每天只要跑个2-3圈你的身体一定会非常好发现好大一丛竹子这边应该是竹子区吧哇，真不错呢，很漂亮。而且呢，我现在拍台北天空也非常非常的蓝呢。如果今天在东南亚或柬埔寨天空上这么蓝估计要11月份跟12月份才有办法这么的蓝天那我想也可能是因为东南亚的工业污染比较严重然后东南亚人喜欢在街边烧垃圾日本的天空更漂亮如果有机会我去日本的话再拍片给大家看。日本的春天跟秋天都是非常非常的美丽。我们现在走进这个隧道很漂亮吧，旁边都是石柱，然后上面呢还有一些植物藤蔓很适合全家人来这边走一走真不错真不错真漂亮。中间还有树呢这棵树哇都是绿色的植皮哇，我觉得居民如果说可以住在这附近真的是太幸运了吧！不仅有这么好的公园，而且还可以享受房价高涨。这一区呢，我看好像是椰子，我看到一大堆椰子，热带椰子树我在东南亚，那椰子是满棵满谷的。关于椰子我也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搜狗百货公司看到一颗椰子有一些包装。然后呢，一颗卖台币210块钱，超夸张的你可以想想看，一颗椰子卖7块美金我在柬埔寨喝椰子当地一颗椰子平均差不多台币15块到25块，最多30块。如果当地一颗椰子30块钱那已经是开天价在坑人了。可是呢，漂洋过海来，物离相贵，人离相见，一颗椰子竟然就可以卖到台币200块钱非常非常的夸张。我看到有人拿很专业的设备在拍小鸟，哇，这个大炮很大。我刚刚特地查了一下 Google 的地图前面这一栋的豪宅叫做勤美蒲珍实际的成交价格一坪好像是落在190万到220万左右算是成名已久的大安区的豪宅地点非常好。然后呢，这2栋的名字叫做信义联勤成交价格是在200万到250万以上所以说都是非常非常知名的大豪宅。我们可以看到很多英法族在公园里面跳活动，跳起来吧少年！现在是下午的3点半左右，越来越多人聚集了那前方呢是小朋友玩耍的广场如果说小朋友出生在这一区大安区号称台北天龙国那真的是很幸福我希望大家有钱都可以买这边的房子一户大概几亿吧。我花了差不多1个半小时左右，慢慢的走完大安森林公园已经好几年没有来了。我这次来感觉心情还是相当的不错
感觉可以忘去工作上的压力啊等等的啊，然后同时看年轻人啊，或是说老年人在这边运动啊、跑跑跳跳、休息等等哦。我觉得大安森林公园哦，在台北算是数一数二的指标性公园哦。我建议大家，如果说在台北市，或者说在其他县市啊，也可以找找看附近有没有什么其他好公园啊。每天只要走个1-2圈啊，走个几公里，对你的健康一定会很有帮助哦。好，那我今天影片到这边哦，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美景，我们下次见，拜拜。